世界互聯網大會亞太峰會將於4月14至15日首度在香港舉行。創新科技及工業局局長孫東早上在北京出席新聞發佈會。他表示，大會選址香港作為2025年亞太峰會的主辦城市，正好體現香港是環球創科合作的樞紐。外界傳統上認為香港是金融中心、貿易中心、航運中心，現時香港正全力打造國際創新科技中心，形容對未來創科產業的發展已進入快車道，人工智能、數據、機械人等被列入重點發展範疇。世界互聯網大會秘書長任賢良表示，人工智能大模型 DeepSeek 的推出，刷新全球對人工智能的既有認知，賦予各行各業前所未有的創新空間與發展動力。今次峰會將圍繞人工智能大模型的發展、技術創新、降低成本等議題進行交流。任賢良說，香港是連接亞太地區與世界各地的重要橋樑，其中香港生成式人工智能研發中心在上月發布首個人工智能大模型，並計劃未來成立人工智能研發院，認為現時在港舉辦世界互聯網大會亞太峰會是恰逢其時。為期2天的峰會將於灣仔會展召開，將以數字融合引領未來，攜手構建網絡空間命運共同體為主題。期間舉辦多場論壇，亦會涵蓋數字金融、數字政府與智慧生活等題目，預計將吸引逾1000名海內外與會者、多間國際組織、各國政府部長及重要企業代表出席。